OK， 各位觀眾大家好，我們目前在的這家餐廳呢是享後牛排，那是在桃園的一家牛排。那為什麼我們今天會來這家呢？中壢平鎮的我家牛排開之前，這家又是號稱桃園最強的這個牛排 buffet，所以我們先來吃吃看這一家。那下次去中壢平鎮的時候就可以比較一下，因為我家旁邊剛好有一家春日路上有一家桃園我家牛排，因為那一家呢我吃過一次，然後我是覺得 buffet是不錯的，但它的牛排我簡直不能想象，你知道嗎？以這個剛上的這個樣式來說，我覺得至少比桃園的我家好。然後這邊的消費模式就是，你進來就是399，把費吃到飽。就是我們如果要吃牛排這種排餐的話，就你可以再加錢點牛排，然後只要加一點點錢。好，那我們呢這個先幫大家從主餐開始試吃。我們這邊剛好有牛豬雞，來，那我們先從牛肉開始吃起。這個是特制牛排5盎司，這個感覺跟那個夜市跟孫東寶的比較像。蠻接近夜市牛排的口感的，還有點那種 QQ 的感覺。OK， 我們再來吃看那個豬排，起司豬排。我吃一點沒有起司的看看啊，因為起司味蠻重的。我吃看它原肉，應該還不錯哎。我要說它有點豬肉味啊。不得不說，我覺得這家確實吊打我家。我說桃園那一家，像它這個雞腿排，我覺得煎的也不錯，可能有點還是蒜辣的那種感覺，蠻香蠻好吃，而且還有雞肉味。OK， 那這3個的話，我會最推薦雞腿排，因為雞腿排我說真的蠻好吃的。剩下這2個我就覺得一般般，這2個的問題就是肉味有點不太夠。那我們就去拿點自助吧，再幫大家開箱看看這家有什麼。好，那我們剛剛去自助吧拿了一些東西來吃，基本上來說，在這邊我是找得到東西吃的。我的這個台灣味，它做的蠻足的。像我每次有沒有出去外面都看到這個乾絲跟這個豬耳朵，那我都不捨得點。他可能賣個什麼牛肉麵，然後有這個小菜，有沒有？然後這小菜一盤都要40塊，我就覺得好貴啊，還是有點差距。就外面的乾絲，它可能會弄一些醋之類的，會讓它變得酸酸的，比較開胃。這個乾絲就偏比較味道比較淡。這豬耳朵有一種豬的那種騷騷味道，味道蠻特別的，就是我不知道怎麼講，內臟味嗎還是什麼，就是不會是豬肉的那種味道，就有點淡淡的，又有騷騷的味道。這個是很多人拿那個嗎？對，9層塔炒蛤蜊，這個還不錯，味道蠻熱炒店的。當然重點是因為它的蛤蜊比較小，就是在小面積下，然後吸了很多那個熱炒汁，就會比較鹹一點。來吃一下這一盤蒸蛋，這個蒸蛋不錯，很好吃。就是說有淡淡的香味，然後有點鹽巴，然後它裡面可能加那個火腿丁還是什麼，就是有點鹹鹹的肉味。再來吃吃看這個雞翅，它炸的感覺很乾誒。它這個很像去大賣場買那種一大包雞翅回來炸的感覺，我覺得味道還不錯，就是它的那個醃制的那個味道，就是鹹度什麼都是剛剛好。唯一的小缺點就是因為它有點太乾了。最後一個餐點豬腳，可以啊，已經算是有中上，可你不能跟那些專門做豬腳的比。它的這個豬腳就是差在就是可能它有點醬味太重，就有點蓋到油香味。但是蠻兩極的，因為我看有些評論說它太鹹。對啊，就是它的醬味太重了。我說真的，以一個399的自助吧來說，豬腳能做到這樣已經算可以。它的腳也算不錯，就是有那種香味。最後滿滿的蘿蔔的玉米濃湯。你講一下你剛剛發生什麼事情？就那個鍋子下面，我撈下去，它全部都是蘿蔔，沒有人要吃蘿蔔，你知道嗎？它的奶味不夠濃，但基本上就是一個合格的玉米濃湯，味道也夠，然後它就可以蓋掉那個蘿蔔那個土味，所以喝起來也不會說不舒服。那我們先把這些吃完，等下再去拿第2輪。我拿2顆，感覺像是不一樣。你是白斬雞哦？對啊。我要不要吃一個白斬雞？你要說我要沒拿嗎？是吧？我把它白子收起來，還是還好。你看看看。这個好吃的，意外的好吃啊！对啊，蠻好吃的。它有點像外面賣那種什麼玉米雞那種，哎，要吃這個很划算的。我記得我之前去市场，那玉米雞半隻也要200多啊。對啊，其實每個人的雞都有這個東西。這個觀眾有知道的，可以在下面留言一下。因為我是記得小時候點心好像會吃。我記得裡面應該是那種很像奶酥吧，很像那個菠蘿麵包裡面那種東西之類的。
但老實說這個還好哎，因為它的味道淡到我吃不出來是什麼料，淡淡的甜的那種。它以前裡面塞的是那種超甜的流沙包裡面那種超級甜的。我們第二輪拿了一些，除了剛剛我們吃的那個兔子以外，很多的炸物跟這個披薩，然後還有這個煉丹關東煮。現在吃吃看這個披薩，不得不說還蠻好吃的。我以為你要嘴它，因為看起來賣相不是很好吃。看起来蠻好吃的，它很像那個路邊的醜男，可是他人很好的那種，體貼善良的好男生。它連那個皮也不會到很乾，它的味道感覺其實搭的還不錯。唯一的問題就是料太少，因為它整片披薩上面只有一片臘腸，對啦，尾巴還是偏硬一點，就那也沒辦法，就是披薩的尾巴都是硬硬的。哎，黑桃雞塊有沒有要買同花的啊？有還行，中規中矩，好像兒童雞塊，這些感覺應該都是某一間工廠出來的，調味都還算不錯。你的茶都是喝同一個是不是？沒有，我是2種，然後一個清茶，一個紅茶，然後可不知道為什麼都有點芭樂味。我每次都在那個芭樂仔後面來吃這個，這應該是什麼芝麻球之類的吧？看一下裡面的料，紅豆，就可惜一點，紅豆太少了。這家工廠如果考慮開店的話，可以考慮煎餅。這家工廠的東西其實還蠻不錯的，應該是年糕吧，還是蘿蔔糕？我以為是年糕。很用心的，這是蝦米味。可是賣相確實是不太好的。另外一個醜男的，這家感覺很適合小孩子來，因為小孩子都很喜歡吃這些炸物。哎，這不是，這是什麼？芋頭嘛，紫色的。這感覺不太行，可能不是工厂問題，是這裡的人的問題。那皮很像在咬橡皮筋，皮太有嚼勁了，裡面的餡也太甜了，有種清潔劑的味道，不知道是什麼鬼東西。那什麼花枝丸嗎？它大部分的炸物其實都有那種路邊攤的那種水準，吃完这排已經有點噁心了。大家不要看它小小的，它裡面其實都是那種很扎實的東西，吃下去也蠻飽的。OK， 再來我们來吃一下它的這個燒麥。不行，沒有，可能是我對燒麥要求比較高，餡比較沒味道，就只有皮味，還有那個肉餡，那個沒有放那個真材實料，可能就放一些邊角料攪爛的時候吃那個沒什麼味道的餃子的那種感覺。哇，它那個辣很怪，它放了某一排的辣油下去的那種感覺，很熟悉的味道，你知道嗎？因為他們把那個辣椒醬直接那整罐倒下去的那種感覺。這鴨血還可以，因為鴨血它本身有個味道，不會被那個辣椒的味道帶走。但因為這個白斬雞剛剛已經吃過了，難得覺得這裡值得再試了，所以我有偷加幾個。然後最後是這個煉丹黑輪，湯是有味道的嗎？我剛才想這件事情，把那個火鍋料泡出來的那個味道。關東煮給個評價怎麼樣？零推薦，因為它每個都沒味道，食材的味道都已經泡到那個湯裡面。像它這個貢丸的肉味也很淡的，就是它已經整個泡到那個湯裡面。好啊，那這個等一下最後可能去拿點甜點，然後就可以收攤了。你怎麼拿2碗玉米濃湯？啊，有玉米濃蠻好喝。你跟我一樣，玻璃裝的。399不是純飲料機，還有給你那個玻璃瓶裝的，感覺是蠻有誠意的。我們剛剛看到很多人拿這個蝦子，然後說要搭配這個醬油加 wasabi。我看蠻多人拿，肉太少了，我覺得肉太少。它的蝦子是有味道的，有味道。你吃一个，你吃一个。它這個就是那個，就是很像那個三媽的那個蝦，是蠻好吃的，很小只。雖然有一點蝦味啦，但不多。我覺得是因為它的肉太少。有點加減吃的感覺，加點是，但是可能3隻蝦才是別人1隻蝦的那個蝦味，基本上就是反正你可以一直吃。這是鮑魚還是什麼？它那好像叫9孔鮑，對不對？啊，不重要，就是吃了啦。有味道嗎？我個人是覺得肉沒什麼味道，這個我覺得跟蝦比起來，蝦比較有味道一點。那我們第3 round 甜點水果，它連水果都有11樣。所以基本上這家店也算是看起來是應有盡有的啦。先從不甜的這個小番茄，是我喜歡的小番茄，品質還算不錯，就沒有那種壞掉的那種感覺。再來吃個這個西瓜好了，還不錯吃，蠻甜的。這個也是不適合我吃的，
鳳梨，哦，香甜，但是少了點酸，它應該是屬於那種比較甜的鳳梨。這應該是2濃柳橙。你是想挖一口起来？好像挖不起來耶。我想說跟吃葡萄柚一樣，用那挖的，它的水蠻多的，剛挖了它會噴水，水準算蠻高的。但我覺得它應該要半根半根的。我說它對半切呢，它給一根有點太多了。把你餵飽啊！吃水果不是好奇的是嗎？我不知道。我觉得這家的水果遠超它所有的餐點。我必須說，它水果真的蠻棒。我覺得它這個水果供應商可以偷偷把它挖走，因為它這個店也沒到很貴啊。我覺得算高品質。你来這間店到底要挖幾個？哦。OK， 再來是它的這個點心甜點蛋糕，巧克力吧，感覺也是在外面批來的，就在很多店好像都吃過。蛋糕也是中規中矩，它這邊的甜點還有一些像冰淇淋啊什麼的，但是我也不是大胃王嘛，大家知道我的容量有限，那大家有興趣的話可以來這邊體驗看看。有沒有說啊？你不是大胃王，然後你還沒開箱中华豆花是怎樣？哎，你這樣講有點道理。對啊，那我們就把這些東西吃完，等下去下面幫大家收個尾。好，那今天這個饗後牛排也吃完了。我最推的就是它的水果，雞腿排跟那個白斬雞，非常有性價比的。然後呢，再來就是它的瓶裝飲料，以400塊來說，它肯給你提供玻璃瓶裝的飲料，我覺得也是算蠻有誠意的。次推的就是它的一些炸物。也算蠻有水平的，我覺得，就是以一個400塊的那種buffet來說，它算是蠻有一點品質的。我推薦大家可以直接吃399啊，因為它399其實東西還蠻不錯的。假設你想加點的話，它的雞腿蠻有水準的，它那個雞腿可能就要69，我覺得啦，它那雞腿可能感覺成本算接近成本價白送，其他東西就是算一般般吧。好啦，那當然這部影片裡面還有很多我們沒有吃到的，像它這邊可以自己煮麵。然後呢，也可以去做麵包，然後還有一些沙拉或者一些菜，我們也沒有吃到，因為我們這個空間有限。反正沒啥嘛，那buffet嘛，你也可以來吃吃看嘛。因為我覺得這家400塊不收服務費來說，算蠻划算的。OK， 那我們就期待下一次去這個平鎮我家牛排，跟大家好好的來對決一番。那我們就下一部影片再見啦，拜拜。因為這一家呢，我覺得春日路的桃園的我家牛排，以自助吧來說，我覺得兩邊各有強弱。桃園我家可能它的熱菜類會比較好一點，然後這裡的話可能是某些像水果類，它可能就是我覺得它算特別突出的。